好，如果你已经找到六张照片的话，现在就是请你到那个画廊里面先选一个范本图。刚刚我说嘛，用那个这两个关键字去找一个你喜欢的范本。等一下我们要把东西粘进去，好，所以步骤一，请你帮我找六张照片或图片。步骤二，请你回到 CoSpaces 刚刚的画廊里，找到有一个范本，下面有三个点点，你可以点它按重新组合，你就可以玩，你就可以把它变成你的东西哈。那在 CoSpaces 的 APP 好像也可以做到一样的事情，我记得没错的话，是教大那时候我有玩过。好，所以如果假如说你是用手机的话，一样到画廊里点选三个点点，有没有？它也可以按重新组合，都行的。我找一个好了 ，museum 的部分。好，按搜寻。好了，那你我来找个。好，这个好了，有没有？这个有点像，有一点可爱的。好，来按重新组合。然后在手机上面，它也是一样，打开副本。所以我现在是在手机上哦，手机上也是可以编辑，但是就如同我刚说的，它因为你没有右键可以按，所以它会有点慢，然后也不是很好按，就是。好，这是我手机的画面哦，所以你要看到我其实也是可以移动它。好，这个是手机画面，这是桌机的画面。好，首先我们要先把不要，我们这样子好了哈，因为你在手机好像没办法按底力键呢。我看一下哈，基本上好像没办法按底力键，可以，我先讲一下哈，如果你在手机上啊，比如说这个东西我不要，对不对？你只要点那个物件点两下，它就会出现删除，有没有？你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删掉。好，你看这个东西原本在这里的东西不见了，有看到吗？好，那是桌机呢，你只要点选它，按你的 keyboard 键盘按 delete 键，它就不见。总是要把东西清空，我们才可以粘我们自己东西上去嘛。来，我们先试验一下哈，你不要的东西点掉。那通常我们要怎么在这个地方移动呢？手机是直接用手拨嘛，那如果假如说你是在笔电上面的话，你可以直接这样拉，你按滑鼠的左键，然后去拉移它，你就可以换角度，或者是说你可以按空白键，可是因为你们现在你按空白键也可以拉，有没有？按空白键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做一件最重要的事情哦，我刚刚是一直在说我们要把我们的图片粘上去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我先示范桌机的哈，各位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三个会让你有点介意？这三个我先解释一下，这个就是一个库，就 library， 它就是所有的图片 3D 图库，它内建的都会存在这里。那你一定会有不满意的，因为老师都要自制教材嘛，你要选上传。然后环境是你如果是用 VR 环境，你可以选下雨天啊、森林啊，它可以帮你转换那个 VR 的场景环境。好，这个你可以慢慢玩。但今天我们主要玩的是最左边跟中间这个，所以你按了上传之后，来，各位，我再做一次哦。email 太快，按点选上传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是在图片这个领域，你有没有看到图片反蓝色，表示我们在图片的领域里。来，我们要怎么传我们刚刚的图片？请你再按次上传，按了之后，请你去图片档里面去找你的图片哈。比如说，哎，没有，哎，我这个这台电脑好干净哦，没物件，别弄啊。好啦，来。我先找一张图片，请容许我找一张图片，因为我现在没有图片，我直接拿刚刚这个好了。好，来另存图片，我存在 桌面上哈。来，我只示范一个哦，因为我目前只有抓一个。好，我刚去哪里玩？这里吗？好，来按点选上传，点选之后，刚刚我在桌机存的这张图片有没有？按开启，你也可以一次全选，一次全部上传也行。好，先帮我把你的照片全部上传到上传区。那如果你是手机的同学，来，好，这里有没有看到有上传？在这里，一样哈，在手机这边。好，他会跟你说什么？
请你一样点选上传，再点一次。他会问你，因为我的是英文啊，你的是相簿啦，好 ，photo library， 或者是 use last taken， 就是上次你拍的照片，最近拍的照片，那你就可以去捞你相簿里的东西，有没有？这是我刚拍的，我就传到哪里，传到这个后面去了，因为这边那一件它本身图片就超多的啦，所以我的后面我的图片就被挤到后面去了，有没有？在这里，我刚刚传的在这里 ，OK。好，我再教两个步骤，你们就会了。这个就结束了，接下来就是你们的事情了。好来，好了哈，这是手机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做完上传之后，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我要把东西放进来环境嘛。来，直觉是你要干嘛？拉进去。好了，问题来了，好少张，我这么大张，我要怎么把它塞进去？来，这里有几个功能键哈，这个是旋转。这个是左右平移右移，这个是电梯，所以是上跟下。那这个往外扩张表示它可以怎么样？放大，对。好，我就放大，放到我喜欢的画面啊。这个如果你不要，记得把它点掉哦。好，那你只要做一件事情，如果你现在是用笔电的同学，滑鼠右键有没有看到一个东西叫连接？连接之后，神奇的事情发生。你有没有看到好多纸黏土在墙壁上，连暴龙的牙齿上都可以粘。如果你想粘的话，好，你就粘上去。好了，上去了，就这么简单，好不好？所以其实还有很多东西都在图库里啊。像比如说，如果你要打字的话，在图库里的建筑物件，这里面有文字面板，你也可以拉进去之后在里面打字，这也 OK。好，但是它比较需要多一点时间去做编辑。好，因为我现在快没电，所以它一直在跳。那我现在实验一下手机版哈，我很少用手机版。好，我就点选上传这里哈。好，我刚刚已经上传到，好，我随便再拿一张了，我就不点后面了。好，我这张就拉进来。好，各位，这时候我要把它缩小。我刚刚拉进来的，这是我的手机哦，我拉进来在这边，然后一样按它两下也会出现连接，这时候它就连上去了。它有时候会连到你不想连的，所以你可能要看一下，因为刚刚在这边有没有？手机比较难控制，它也可以去点选你要连接的地方。好、哦，好，那大家可以玩一下看看，但是的确是比较，如果你要做任何动作，比如说你在手机上或平板上要做删除或连接，记得按那个物件两下，你就可以连接了。好、哦，好，那如果你想要找 3D 物件的话，你可以从图库里去拉，比如说我要拉个人呐、啊，就可以进去啦，我让它放大一点啊，动物也行啊，老鼠、兔子都行啊，你要巨大化老鼠也行啊。但是我今天只教初阶版，我抠不教。你们以后想学的话，以后再讲。今天只能我今天光教这个，你们就会差不多了，好吗？好。然后我会建议你们练习用文字、用建筑物件，你可以用点字的部分，最后也是可以粘进去哈。好。然后有没有觉得这只龙你很想换掉它？恐龙你想换掉它吗？想哈，因为很给力，对不对？好，一样按删除键就可以关掉。来，那我怎么再去找我喜欢删除3D 模型？来，各位，我们到这里来看一下，你可以去图库里捞它的 3D 物件进来。我也可以选网路上有的。来，请看这里有个上传键，有没有？来，我们这时候改点选 3D 模型，然后呢，空空如也，不用紧张，你只要点选网路搜寻。但是关键字还是要英文比较准，所以哎、欸，给我一个东西，你们想看什么？不要太奇怪了，不要太猎奇的东西啊。兔子，好不猎奇哦，好来。好，然后按搜寻之后，各式各样网络上面的，它这是另外一个网站拉的哦。这是兔子 ，I don't know why。好，随便拉拉，反正很可爱。好来，那他刚开始出现的时候会有点这样子，不用理他。哎呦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哎呦，这只兔子好大、啊，也太大、啊。这是老鼠，而且是巨化化老鼠。哈，滑鼠滚轮会缩起，可以荧幕可以往后来。好了，都反正都选了嘛。好来，再撸进来，用滚轮滑鼠就可以。好来，一样做成样子，滑鼠右键连接点上去，他就上去了。好。然后你可以看到，因为我这个是有设定，它是可以旋转的。你有没有看到它缓慢的在旋转？旋转我今天不教，因为
他跟 coding， 还是我给你们看一下他 coding 长什么样？有学过 Scratch 吗？他 coding 长这样，这个啊，懂了，这样就啊了，这样就会了。如果你是资讯老师，有没有 coding 永远在两百秒内旋转某个物件360度？这个东西 CYL 就是这个盘子的代称，你不用懂它。如果你今天觉得这个太恐怖的话，只是你玩到后来你会认识它哈。如果你是电脑老师，这个应该会很有感觉，因为这就是 Scratch 的东西。那如果今天我是要用100秒，因为我觉得它转太慢，所以你在播放的时候，它有转比较快哦，有比较快，有，好，所以你到时候设计的东西就可以是一个这样的博物馆。那学生进去看的时候，就是看你博物馆里面呈现的东西。好，那你一样，我可以上传。你刚记不记得我刚上传的有影片？所以你可以在上传区里面先设定好你的类别哈，有没有？还有影片区，所以你可以上传影片，然后把它拉进来，同完全一模一样的做法。你可以上传所有的档案、图片、影片，甚至音乐老师，你可以上传声音，好也可以。但是你可能就不用把它拉进去，你只要让它播放就好了。